你行迈走，你行迈走，我甲你讲，安尼样个无？就是宋丹青迄个死查某鬼仔，伫我背后变鬼变怪，后来我就无注意甲处理掉啊。处理掉？你甲刣死哦！那恁明仔载婚礼？ 是变怎？我带鬼哦，还是带一个新主牌啊？哎呀，子申啊，既然即马人拢已经死啊，啊，不过不要紧，我有备案，我通啊爆破吧？啊，一个好好计划哦，就因为你一时冲破破坏去啊啦，佮阮骂我，佮骗佮玲珑色。你，子申啊，你较冷静嘞，你听我讲，你，子申啊。 哦，好啊好啊，爸爸即摆已经啉着啊，啊你拍啊拍，骂啊骂啊，即摆气有较消无，等我冷静落来，坐落来听我讲，安尼好啊。若是你的备案，我都说服我，我马上就离开。 子申啊，你即摆拿安尼激起出去走，咱你信托的钱，本你的福气啦。即摆大家拢知影，我叫杜子申，不是林子申。若是阿嬷，甲信托解除掉，只剩我用我的提拨，我嘛无会通讲。安尼要哪样的？属于你的财产，咱一定要抢倒来。所以咱明仔载婚礼，不管安怎，一定要办。你是头壳歹去哦。 我借问者，我那是你为虾米人啊？还是讲你认为宋丹青的婚配的就你的心，你要接受是伊哦？哎呦，哎，看卖啊！嗯，岁岁宋丹青，歹在曝光量，都为了钱啊，无多假啦。来讲，这办法。 绝对万无一失，你放心。虽然咱即马是娘仔无去啊，啊，不过我才阁有备用的人选啊。咱只要想办法骗过户政事务所的办事员，当场登记成功，然后我阁予这个假新娘签一个转让书，以防万一，安尼规个代志就好势好势啊。假新娘，另选是虾米人？啊，就蒙兹啊。 甲因爸爸比起来哦，蒙兹佫较详细，我会查某囝，伊嘛足听我的话的。伊讲你甲蒙兹当做是查某囝咧看待，那恁想要要互伊做即款代志啊？子申啊，咱要做即款代志哦，就是爱甲逐个拢绑做伙，安尼则袂有人背骨啊。我就是用即个办法，甲咱爸仔囝绑做伙，是嘛？ 无人通我甲咱拆开啊，对吧？哈哈哈！看你讲安尼啦，嘴甲全破，啊！不过我无看到蒙兹顶头答应啊。啊，唔简单，一个电话时间尔，我即马就敲电话叫蒙兹甲四伟倒来，当你的面答应你啊。安怎？ 讲到参详的真正来共款啊！我看你哦，根本无才调控制因啊，干那会晓碰碰。唉，这两个囡仔屁哦，一定你去我家己的代志放迄唔管啊，所以即摆西圣地条哥伊无必接我的电话啊。那恁明仔载婚礼是变怎？用心，阿爸会处理，哦，我来处理。 追到咱，咱紧来走。哎，你们俩稍等嘞。
别紧张，我老婆做什么代志？现在要搞我咧？谁让你拖个警察就要走？学长，我拄则查了这个查某囡仔的身份，已未成年，今麦阁去予警方通缉。啊！我予人通缉啊！这个查某嘛刚刚去予通缉，所以看到警察就走。咱今麦依法将因查转去警察局。行，行。是不是啊？别回过来啊！啊，别过来啊！上队啊！给啊！许志伟，现在在搞诈骗啦！是不是？要帮助他诈骗啦！你干什么？有人来报警了！去别后来啊！我来报恁啊！这两个啊，敢不是廖乾坤的囡仔？是安怎？又搁是你过来？哎，廖乾坤哦，生意做真大，介无闲啊，所以这两个囡仔哦，拢是我伫照顾。不怪啦，人伫咧讲啊，大狗爬墙啊，小狗看样啊。你甲看这两个囡仔，我拢互你教教唔正样啊。是，我会检讨。啊，阁有恁两个啊，年纪轻轻唔好啊，学人咧架设钓鱼网站，涉嫌诈欺啊，这上当啊，会当判到一年以上、七年以下有期徒刑，您敢知啊？总讲一句啊，爱较乖啦，若无想要后半世人啊，亲像杜光亮同款啊，伫咧监甲过啊，就唔通阁做遐违法的代志，知影无？是。您明明知影家己去用通缉，阁做恁安尼家己走出来，打电话互恁，阁去无买食，是嘛安怎？恁是超过伊的想嘛是无？啊，不然嘞？伊昨昏对阮爸出手这么大，未输要甲伊拍死共款。伊是阮爸嘞，你根本就无顾虑到阮的心情。恁拢看到啊？当然啊，啊，毋着好交代，阮有偷偷倒去。啊！若无，因我唔知影，即个你是偌粗残的人。唉，果然是廖乾坤饲的囡仔。唔管我偌听恁，替恁解决偌济代志，恁也是同款，一心拢向着廖乾坤呐。啊，不过，恁敢若看到我对伊下动手，恁有想过无？是医生带人清门大户来，我才找麻烦。这个若是无保护家己，敢讲爱我踮踮徛遐，许人怕好算的。搁再讲啊，这个若是倒落，谁来听恁啊？你唔免讲安遮尼好听啦，你根本早就唔管阮的死活，那无嘛袂到今嘛，还袂替阮把代志处理掉，害阮予警察拐去。唉。我真正好心血雷精啊！今仔日要来报恁，结果许恁讲甲秘书敢做无良心的共款。好啊，那你就问者，恁思思念念的廖乾坤呢？伊人呢？有看到影无？无嘛？是喏，恁的心也是我在伊遐啊！恁拢袂记啊？这个较早是安怎保护恁，安怎疼惜恁的？
那安尼，我问你啊，阮哥失踪是毋是甲你有关系？是啊，叔啊，你到底是有甲阮哥安怎？啊，若无客边，哪会落一罐兄弟哦咧找你讨人啊？这两个囡仔即马这么无信任我，我爱先想办法甲因压落底。廖乾坤甲我有过节，伊侮辱我的准头线，即马含恁拢无相信我，拢认为我是款会对恁大兄出手的人。即下今仔日来这抓，根本就是来给恁搞洗面的啊！刷刷去啊！我是来等，卡免伫遮给恁糟蹋。叔啊，你真正要甲阮等的，无要插阮啊？都是要安怎？恁话就讲到安尼啊！怨叹我对恁无遐无敬，阁怪我伤害恁爸，即马含恁哥失踪的时候，嘛要算在我头壳顶，我是用安怎？我只好闪较远的，较免去插到恁的肉啊！哦，这也是的啦，阮知影阮做唔对啊啦，因为即阵啊，你拢把心思放伫个你亲生后生的身躯顶，根本就无时间管阮的代志，我只会一时过去走出来，无爱甲你联络啊！啊，不过阮从来拢唔捌怀疑你对阮的好。志伟，紧甲阿姐回信来啊！这张啥啦？即马只有一个会当甲咱报出去，敢讲你想要一直予人关伫遮，我才无爱。姐，歹势啦。人讲生囝师爷，饲囝师父。恁叔啊，含做师父就无够格，唔只会一个也无注意恁尔，恁就搞起片面，也有影啦。恁叔啊，坐过家，甲恁迄个大企业家的爸爸无得比啊。我看啊，我是联络伊来甲你报，安尼较好啦。叔啊，阮知影阮做唔对啊，阮以后一定乖乖听你的话，拜托拜托，莫甲阮送回去好无啦？叔啊，你讲对无？是啊，叔啊，你大量有大量，莫讲一般见识啊。其实叔啊，嘛是唔甘的，恁向看的吃啦。啊，不过恁这届真正伤着我的心啊。为了要证明恁是真心忏悔，这个需要恁答应我一件代志。尤其是孟子，你若是答应，我即马随就保恁出去。这个是啥物代志？敢会是足危险的代志？你放心，这个哪会敢要你去冒险？这当然嘛是真简单的代志，才会找你。啊！你不是讲这副车会使甲咱报出去，你就想答应？为着我伫你的身躯边，我袂让你受到伤害。您放心啦、啊，这件代志袂输敢那食饭同款遐尼简单。而且若是成功，这个过另外给恁奖励，这个机会敢那你有，别人无。好啦，这个我会甲你配合。是讲，你爱我做啥物代志？咱先出去再搁讲。